哇，看这个蓝蓝的大绣球，漂不漂亮？一会儿还用这个绣球和向日葵，还有香槟包一束大大的绣球。绣球的花语就是团结向上、真爱的意思。太漂亮的绣球了，哇！太美了，这叶子长得都这么健壮。网友们，这是罗马洋甘菊哈，你看，我之前给大家说过哈，菊科的植物哈，头状花序，看，它都是头状花序哈。看这个小雏菊呢，这不也是菊科的，也是头状花序哈。看向日葵呢，也是头状花序。现在用这三种。还有绣球，还有这个玫瑰，包一束花哈。美团外卖一号预订单快到时间了，请注意备货，若小票丢失。白色的，白色洋桔梗也非常漂亮。